真爱人》这首歌，大家想必都听过吧？毕竟这首歌可是某广告的宣传歌，大街上随便找个人都能唱上一句。而这首歌的原唱傅笛声和任静也是因为这首红了一辈子。提起他们就想起这首歌。傅笛声和任静带着长大的儿子富豪出席梦活动，当天一家三口引人注目。任静穿着白色上衣和短裙，头发散落着，脸看起来有一些奇怪。傅笛声似乎没有什么变化，胖的儿子个子高大，但是皮肤貌似不是很好。毕竟明星和我们普通人一样，也会经历青春期长痘痘的啊。傅笛声带全家出席活动捞金，任静的脸太恐怖，儿子富豪的皮肤看起来不太好。傅笛声携妻子儿子走红毯，真是遥远的回忆啊。